尚达曼总统和李显龙总理分别致函祝贺普拉博沃出任印度尼西亚总统。尚达曼总统在贺函中说，普拉博沃在选举中获得人民强有力的委托，显示印尼人民有信心，也信任他能够领导国家取得更大的进步。尚达曼也表示，他有信心在普拉博沃的领导下，新印两国将继续维持紧密伙伴关系。李显龙总理则在写给普拉博沃的信中说，普拉博沃在加强新印两国的关系以及合作方面做出显著贡献。李总理指出，有信心两国能在现有牢固基础上促进双边关系。总理也表示，两国可在包括绿色和数码经济、医疗保健、人力资本发展等新的增长领域发挥互补优势。